谁擦口红了？谁擦口红了？你擦口红了吗？没有，人家。你擦擦，你再擦擦的。他在刮胡子。压胡子呢，是吧？你看胡子，你看。姐，我忘了刮。我跟你，你看到这个镜头，你估计会想把脑袋杀了。这样。对啊，对啊，你看，你看这胡子。来，拍了拍。你得把它拍脑袋上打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，就是每天影响演员工作的那个副导演。哎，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告诉你啊，乐迪，你是最不乖的一个演员。因为他涂口红。我可以你说这句话，你在湖中生有暗度成汤，无想象成扑捏造。我也不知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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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